准备开始玩游戏喽。好，今天的题目是职人天王心理游戏，六位来宾进行喊数字游戏，每个人最少喊一个数字，最多喊三个数字，最先喊到30这个数字的人就赢了。我们就用梅花座，最少喊一个，最多喊三个，谁先喊到30谁就赢。谁先喊？那时候我可以直接喊30吗？你忙。对啊，从一开始。哦，从一开始。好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十一、十二、十三、十四、十五、十六、十七、十八、十九、二十、二一、二。二三二四，二五，二六，二七，二八，二九，三十，漂亮！哇，吴康仁，是，对，他一个不小心到不到你那儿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他很厉害。其实他讲完三个，你们各三个的时候也轮不到你，所以他很厉害，他反应很快。漂亮，好，土哥，就这样，果然就谁坐第一个位置？谁坐第一个位置啊？那既然是吴康仁，他可以这样子安排，所以由他来讲，就是谁来？好紧张，来，他上节目前就这样耶，他说他今天都不要讲话。没有了，他通常他比较少上节目。他们，你选坐第一个位置，谁坐第二个？我坐第二个。那就这样顺序了。对。新攻略，机会在，机会在。蔡尚华进入到我们的机会与命运赛事，提醒大家在机会赛分成三个回合，坐在机会区努力成为答题英雄，而在命运区决定的是你们的奖金，最后只有一个赢家，请开梦幻大门。这一集我们要送出的礼物包含了这个舒肥万用锅组，还有蓝牙提脂剂以及精品旅行箱，而在10万大奖的部分是葡萄酒鲜饮机，20万大奖的则是简约美式工业风家具组，希望大家能够把我们的礼物都给带回家咯。高音轩准备新攻略机会赛，请助理。心理学家指出，想保有意志力，动机很重要。请问有哪一种想法更能够坚持学习新的语言 ？A. 觉得语言很好听 ，B. 有沟通上的需求。我的答案是 B， 锁定。这两个都有可能是学习语言的原因，对吧？嗯。所以才会说，如果你到了当地去，你就会练得比较快，学得比较好。好。我有兴趣，我上了课，可是我没有继续练，我就不会。请揭晓。它是需要有很强烈的动机，你才能够一直持续下去的。像是我们想要学一个新的语言，有时候可能只是觉得他们讲话的发音的那些声音很好听啊，或者是觉得看了一部电影特别喜欢他们的这样的一个腔调，但是呢，它没有办法延续的很久。但如果今天呢，你是有工作，或者是你被丢在那样的一个环境，你必须强迫得赶快学习好的话，它就会变成一个很强大的动机，让你呢能够继续坚持意志力去学一个新的语言。有做功课吧？有。有。嘿。李小雪准备，加油！100到10000，10000在不能提示的位置，请选择。1000元。嗯。好可惜，继续加油，请出下一题。情侣间的亲昵举动暗藏爱意，心理学家指出，哪一种亲吻方式代表着有强烈的保护欲 ？A. 偷吻 ，B. 亲额头。我的答案是 B， 亲额头。那偷吻代表什么？情趣，机会比较高。我们这样亲额头比较有保护的话，爸爸妈妈保护小孩。你不会，你会直接的去亲他额头，保护，就像教宗对他们所有的信徒有没有？对，我们看电影也是亲额头，男生把女生抓过来亲一下额头，很 man， 保护。哦，不会用偷吻。站在检察官的角度，你觉得？我觉得偷吻比较，偷吻是犯法的。
合理，还是要经过对方同意，要经过同意，对对对，要保护也要。口吻是纯粹的性欲，对对对，是不是这道理？请揭晓。亲吻的方式也可以看出他跟你现在目前的关系。如果你的这个另一半啊，他在亲你的时候呢，喜欢亲一下脸颊、额头啊，或是头顶啊，代表呢他觉得你很可爱，对你充满了保护欲。但如果呢他是总是会出其不意的吻你，或者是偷偷的亲你一下，代表他真的正在跟你浓情蜜意，他的整个人充满了爱意，所以呢就是随时都想要宣泄一下。不过呢，如果呢在刚交往的时候哦，在接吻呢，嘴巴是合着的，就是不会打开或法式舌吻。热吻这个状态代表他是一个比较信任跟尊重的感受。可是如果已经交往很久了，那每次接吻的时候呢，嘴巴都是闭着的，代表你们两个之间好像没有那么亲近哦。李小雪，一万在不能提示的位置，请选择。一万元。有，请出下一题。正常人在星期六日都会比一到五的时候还要快乐。美国研究显示，哪一种人放假时会感到更快乐 ？A. 平日和上司的关系好。B. 平时有讨人厌的主管。我的答案是 B， 锁定。所以平时有讨人厌的主管，我讨厌他，所以我六日周末假日看不到他，我就很开心，不太理所当然了，因为看不到而放松。但是如果是这么简单，这么简单叫做题目。但礼拜天可能就不开心了，因为隔天就礼拜一嘞。对呀，开心。嗯，他只有礼拜六开心。对呀，漂亮，可以开心一天了。嗯，礼拜六对，只能开，所以只能开心一天呢。嗯，请揭晓。觉得一到五要工作，感觉起来好痛苦。到了假日的时候特别开心，这就是所谓的周末效应。但如果呢你在职场上，你跟你的同仁啊、上司啊相处相当愉快呢，周末效应就不会这么明显，就觉得每天都挺快乐的。可是呢，如果职场上有一个非常讨人厌的主管，就会让你的周末效应更加成，甚至会有感觉的那个指数会多出三倍，让你觉得呢平常要去上班的时候呢更令人难以忍受。离水准备。一万在无法提示的位置，请选择。逻辑正确，一万元。哎呦，哎呦，请出下一题。有人不敢吃大蒜，因为会害怕嘴巴很臭。实验发现，吃完大蒜三小时之后，哪里的臭味比口臭还要强烈 ？A. 脖子 ，B. 双手的掌心。我的答案是 A， 锁定。怎么说？如果以代谢的话，我们吃进去之后，它消化，然后这边，比方我们讲喷香水。温度会提升比较高，释放出来的味道会比较多，所以如果用这样由内而外发送味道的话，会不会这边比手掌多？我们闻到腋下有汗，我们不太会闻手的汗臭，有吗？你刚刚有吃大蒜吗？味道很重哎，不好说。我很喜欢吃大蒜。三个小时前吃的，那三个小时前的，是脖子味道重还是手掌心？请揭晓。哎呦！好，很多人都觉得说啊，吃完大蒜跟洋葱好像口气不佳，但是你知道吗？其实事实上不是只有你的嘴巴会臭哦，而是呢，它的那个东西啊，它其实会进入到我们的血液，全身流动之后呢，排出来的汗也会有臭味。那其实呢，像是我们的有这个排汗啊会比较多的，这个汗腺分布的地方，包含了脖子。所以呢，其实如果当你吃完大蒜，过了两三个小时哦，如果你开始觉得身上好像有一个不是很清新的味道的时候呢，可以拿毛巾擦拭一下脖子的附近，让他们用这个专业的这个量测仪进去量了一下。当你把这些汗给擦掉之后呢，这身上的臭味指数就会往下降了。再来，一位在无法提示的位置，请选择。
10万元。他的灵感很好哎，他灵感很好哎，真的。谢颖，朱赛里。哇。到日本泡完温泉，一定要喝一杯牛奶。请问最初是什么原因让日本人养成了洗完澡要喝牛奶的习惯 ？A. 牛奶商的销售计划 ，B. 天皇的健康宣导。我的答案是 B。锁定。你为什么不认为它可能是牛奶商的销售计划？日本的话比较像是一个集体意识走在前面，所以如果天皇颁令，这样子会对身体比较好。那下面没有人敢否决，很有可能就会这样执行下去。所以那画面就是天皇泡完澡出来的时候，ミルク赞，这种画面。一緒に行きましょう。ミルク一番です。気持ちいいです。这种，差不多像这种感觉。请揭晓。放屁啊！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日本人泡完汤之后都要来一杯冰牛奶呢？这好像是一个约定俗成的一个状态，但事实上啊，是在昭和30年，也就是1955年那个时候呢，他们有前汤文化，就大多数人家里头比较贫穷，所以没有办法泡澡嘛，那大家就会去澡堂泡澡。而家里头比较贫穷的，没有澡堂跟浴室，那当然也很容易就会没有。就是这个冰箱。那当我们呢泡完温泉出来的时候，浑身热乎乎的，就想来一个冰凉的东西解渴。所以呢，牛奶商他们就很聪明哦，就在这个澡堂呢也放了冰箱，那冰了很多的牛奶。那你就会看到是什么？哎，牛奶又冰凉，可以让我们呢稍微舒缓一下热气，同时又很健康。所以呢，大家就习惯了，就是泡完汤就要喝牛奶。吴刚很准备，不要过站不停，会很糗啊。这一出题。美国健康心理专家分享，如果想要要求家户节能省电，哪一种方法的成效会最好 ？A. 宣导环保爱地球 ，B. 表示邻居都在做。B. B. 锁定。哎呦，如果时间在，比如说这个节目是。在10年前、15年、20年前，我也许会选 A， 但我觉得以现阶段大家已经听了大概将近20-30年要环保爱地球这句话，应该可能性不大，可能就是 B 吧。邻居都在做哎，同才效应，同才效应一样，是吧？谢颖揭晓，漂亮。美国的健康心理专家他们做了一项研究，还蛮有意思的。通常我们会希望大家都能够做到节能减碳，而且呢会把这个道德标准拉得非常的高，都会跟你说，哎，如果呢你再这样开冷气的话，以后北极熊都没有地方可以住了哦。那或者是呢你再这样乱丢垃圾，海龟都会吃到很多塑胶微粒。可是大家呢总是听，但并不会真的完全的做。但是呢人类其实有时候不这么理性，我们非常有从众心理，常常你会觉得说别人怎么做我就要跟着做什么，或是别人买了什么我也想要拥有。那因此呢，他们就发现了，当你告诉他说，哎，其实你邻居他已经开始这么做了，而且他也省了多少的电，你就会觉得说什么？那我也要加入。没想到这样的一个从众心理呢，不仅能够节能减碳，甚至还能够省下2亿5000万美金这一些帮忙做节能减碳的费用。土哥，你刚刚看到小朋友的表现了，啊，压力非常大，天线拉高一点，100到10000，10000在不能提示的位置，请选择。虎哥，你那个天线再拉高一点，真的。我还真会抽呢。大后方要给支援，知道吗？是是是，我哪里会？请出下一题。呼吸的方式竟会影响大脑运作。瑞典科学家指出，用哪一个器官呼吸可以增加大脑的记忆力 ？A. 嘴巴 ，B. 鼻子。B， 李淑丽，有花了一点时间哦，是很慎重，对吧？对。为什么？不是用嘴巴就是用鼻子嘛。那加上嘴巴，鼻子的存在毕竟还是有它存在的必要。必要跟
我们为什么会有鼻子这个东西。我觉得也许如果反逻辑感觉好像我应该选 A， 可是认真思考一下感觉会被骗，感觉还是应该就是鼻子。那个科学家也不希望我们的身体不健康吧，因为如果一直用嘴巴呼吸，其实对我们的身体的状况并不是很好，因为你没有办法用你的鼻毛过滤脏东西。这个呼吸方式可以增加大脑记忆力，如果说是煮嘴巴可以的话，等于变相在鼓励，或是我觉得这样应该不会这么鼓励，对吧？对，应该是不可能吧。为什么人家那个为什么鼻子上去最快？哦，嗯，整个你刚刚的表演是，我切菜，因为我是行政大主厨嘛，我是切洋葱，有点葱跟蒜，吸到一下，吸到，哇，很刺激啊，最快了，请揭晓，恭喜你。其实瑞阳他们做了一个实验哦，就是呢，当这个两组不一样的受测者，一组呢他们是用嘴巴呼吸，然后去记忆味道，而另外一组呢是用鼻腔呼吸去记忆十二种不同的味道。那当他是用这样的一个方式的时候，都是同样一开始都已经闻过味道了，但是呢，先经过了一段时间都是用嘴巴呼吸，跟经过了一段时间都是用鼻子呼吸，结果发现哦，在记忆力上面啊，其实用鼻腔呼吸的是比较显著有效果的。来，土哥，来啊！一万，在不能提示的位置，请选择。逻辑错误，3000元。我说不能提示，加油！我要换。不要换吧，我要换。下回，下回，下回好。我忍，就剩32秒。就剩32秒，合理合理。哎，你可不可以16秒冲一题，这样可以冲两？好，可以。请出下一题。由航海家麦哲伦命名的马里亚纳群岛旁的海沟是地球最深的海沟，请问该名称与谁有关系 ？A. 王后 ，B. 强盗。B. 强盗。强盗，锁定。你不假思索，你真知道啊？我不知道。哦，你用猜都猜这么快啊？马里亚纳。听起来就是个强盗，好听的。完了，刘玉佳隔壁，他那个书的作者已经告诉你了，是王后，是吧？会不会有可能是皇后之后她变成强盗？变成强盗？哦，还是她原本是强盗，后来嫁给了国王？我的印象里面是王后。你的印象中是王后 ？Mariana 是那个王后的名字。Mariana。因为他非常的深不可测，浩瀚，然后就是王后的名字取啦 ，Mariana， 可能也有海盗叫做玛丽亚娜，玛丽亚，海盗通常不是玛丽亚娜，海盗通常都是莫里安诺，不一样，我觉得比较厉害，对吧？哦，哎，这个好笑，我平常讲的都很好笑啊，这什么话？比刚刚切菜好笑。哈哈哈哈果然是王后，哎呦，刘玉佳。好，的确，马里亚纳这里的这个岛啊，它呢也曾经被大家称之为是强盗群岛。但是呢，在这个麦哲伦发现了它之后呢，西班牙要宣誓主权，所以呢，他们呢就用当时西班牙唯一的皇后马里亚纳的名字来作为命名，所以呢才称之为马里亚纳。打力圈转移。那我还有16秒，我觉得谢希会合，别答错了，请注定。高音轩曾获百万胸肌的封号，根据国际期刊研究，若想训练上半部的胸肌，哪个角度最好 ？A. 卧推已成30度 ，B. 卧推已成60度。2秒，我的答案是 B。锁定。30度，45度。可要问高音轩，要看角度是你是从下面往上算的，还是从上面往下算的？卧推椅啊，卧推椅的话，如果推起来，它是平的180，哦，从90度开始算吗？90度开始算，对不对？90度是卧推椅嘛？30度跟60度，没卧推椅的是平的嘛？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是30度。哦，卧推椅是60度的还是30度？对哦，是从下往上算还是上往下算？应该是往下这样子推嘛？30度很难去。90度是椅子一般，哦，往后躺，这是90。哦，那是60度。60、30、0，
那这样的话60度对不对？嗯，我的话就会30，因为60有可能到肩，因为角度越来越高，我会越来越需要肩部的辅助。哦，所以越来越低一点点的时候，我只要有角度就到上胸了，再平就变平胸了。哦，哎，有道理，请揭晓。好，要跟大家说说啊，其实呢，卧推椅的角度不同，你要练到的区域也不太一样哦。如果呢，你想要最平均的练整个这个胸肌的话呢，其实是零度是最好，它也是这个整个受力是最平均的。那如果呢，你想要练上半部，大概呢，它的卧推角度在30度。那如果呢，你调60度的话呢，它其实主要练到的是三角肌，所以它的练的这个肌群是不太相同的。第一回合结束，三组奖金报告一下，高云轩跟李雪这一组31000元。吴康仁跟妥哥妥东华少一个零，3100元。刘一佳呢跟吴恩文这一组呢淡泊名利啊，目前继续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？第二回合2分钟，要不换人啊？我按，你好，快来，请起。好，来，妥哥来，我们可以不换，最后再换，不可以了，不可以。一组有2次换人的机会，就我也不一定会打得到。要三上三下了，三上三下，对啊。打理权转移了，李小雪，是在社会走跳，总要有1-2个益智题目放口袋里面，聚会聊天破冰都是很好的帮手。不要再考虑了，按下订阅的频道，加上小铃铛，全民心动略，赶快来订阅哦。